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这个烧结炉温度降下来了，现在大家看一下，经过2天的烧结，我们的陶瓷样件已经出炉了啊，黄财神，还有一些工业样件。现在这些样件呢都是纯白色的，后期我们可以通过上釉，使色彩更加丰富和艳丽。我们再来看一看这些样件的细节，每一处都非常精美。精美的图案并非雕刻而来，而是由我们的陶瓷 3D 打印机批量打印，一体成型。在阳光下，我们陶瓷 3D 打印样件更加通透，细节更加精美。如果您也有陶瓷 3D 打印需求，欢迎联系我们。